我们都知道，美国由于它的国家的一些特点，他们的资本运作非常的好，以及他们的经济发展非常迅猛，所以就造成了美国人他们对数字的要求非常高。就好像美国人他们在做一些短期投资的时候，他们非常注重数字的分析。但是正由于他们非常注重数字的分析和他们更注重对指标的要求，也就造成了他们对一些人际关系啊一些比较抽象的东西的淡化。美国人注重数字有它的两面性，它可以帮助美国人更好的发展，帮助美国人更客观地评价一些事物，但是这也同时会造成他们忽视和淡忘一些对他们也同时非常重要的东西，比如说他们和人与人之间的关系，跟一些更抽象的东西，和一些更感性和更情绪化和情感化的东西。我们可以看到，随着社会的不断发展，美国人也正意识到这个现象的发生，他们也会通过自己的努力和通过一些社会的呼吁，社会的发展和一些人与人之间的交往，来更加的改善这些问题，改善尤其是改善他们人与人之间的淡化。当然，我们也不可在我们呼吁人与人之间的更好的发展和更好的保持良好关系的同时，我们也应该肯定他们对数字和数字化和具体化强调的那个重要性也是不可避免的，因为我们毕竟还是生活在一个注重资本和注重经济发展的世界和社会里。谢谢。